好球！你要往过来，好会用。算没关系啊。你常被，你是第一节他在忙着吗？真假的？真假的？这个看不到。来呀！是哦。后面。OK，刚开吧。注意啊！注意啊！转边，转边。好。都不是。最后你要来。哎，要夹了，上了！张东不对，张东不对。好，一发出来有脚。断。小球。要球哎，有。后面。又挡。后面那个。刚才买的。哎。办？给我。犯规不算。不要喊。给我。我有吗？要。回跑。老力。断掉。nice。好球，没关系，好球。抓一个。哎，中间，先给你啊，走。追。全忘了。啊！好，回吧。回了。上面了。两只哎，你先叫回去，好球。能办，来 ，go。让开走。好球 ，OK。要拍一下。哎，粉丝专业不要删的。退了。换一个。好，哎，顶过。好球，篮板。好。先到了。一个人拿球就好，方向你走，让他你走了。好。对。转边。好球啊！5分多哎。太神了！哎，回场。好球！他换下也不这样，啊，我这里认错了。等一下，我当第一个。对，他当2边，我当断球的那个。直接让他走一边，然后再这样。然后你喊大3，进
是后面的。3节没有吧？第4节才有。4节最后。所以你才跟我说你刚刚昨天我都跟你讲这件事情。哦。我昨天1点多回来，然后说就是在那边跟我说不要起来，真的。然后我就在那边找到跟他说，不行，我真的不行啊。哎，进来！没有，你需要我。哎，好球！哎，好球！好球！赶紧走！对。MVP 啊！9分了！哎，帮去啊！帮！哎，go！打！好球！对啦！站在下面。边线。就昨天弄完，然后他们弄到就4点多。不知道我自己坚持要洗澡啊，自己澡很累。真的，因为你吹头发要超久，因为你吹头发，因为在电脑前面站个3个小时。你在那边，然后其实你也没有在吹，就这样。没有这样。好球！包。好球！篮板！前面！没有，我没过。Focus! Okay! Motherfucker! 好球！再包。好。逆袭！拿起来。好球！好球！好球！开始！好球！后面在跟呢，一开始就要把它盯爆了。妈的！这也看球了，真的太快了。赢球！摇篮！对，摇篮！上！好球！再见！我们来！好球！我们的好球！带手！站高，小心哦！好球！第3节怕他在外，2分。
13秒，13秒，打一波，超级。